海里的海白菜啊，来上一个，上油。就好了，口吃才过瘾。你不拼，老铁不会给你双击的。你喝一口汤，老铁肯定会给你双击的。真的吗？不信你试试看。一口蒙，我能蒙几个？给我几个双击啊！看我一口能蒙几个哈？瞧瞧。红红，来个海虹撸串。听口碑。今天吃个大鸡排啊！来，我先给自己加点料。老铁看够拼，一定要给来个双击啊！海鲜一定要吃麻辣味的。等一等，加的太少了，一点诚意都没有。老铁怎么给你双击啊？这样啊，来，再来点火鸡面调料。老铁双击，下次让我老公过来吃，好不好？过瘾了。太大口了，双击。今年的第一天，吃个大龙虾，20斤的。这个双击的宝宝，新的一年像龙虾一样红红火火。哎呀，哇，这龙虾还受伤了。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咋扒不开呢？我的龙虾翻水了！我的妈呀！这是认真的吗？买2000个大米就买这么点点肉啊！哎呀，行嘞，有着吃就不错了。双击吧，宝宝。大爆头，来上红油。我就喜欢吃麻辣口味的老铁啊，感觉有食欲的，感觉够辣的老铁，就给我来个双击，双爆。好多墨汁。多撸串，够快的，给我双击。一定要撸得干净。算了，这一串不撸了，气死我了，真的是一口闷。
喜欢吃林螺的给我双击。来一个香辣大鱿鱼，也叫大溜驴。哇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要不要来一口？要。我先给你咬一口啊。我先给你来，咬半天没咬动。里面有米，而且是黑米，热吧热吧。鳗鱼火鸡面盖浇饭，太软糯了。来口火鸡面，哇，太烫了。喜欢吃鳗鱼的一定要给来个双击啊！啊，太美味了啊！开个大龙头，祝咱家老铁吃不愁，穿不愁。开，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哎呦，哇，还有虾脑呢。头天没啥吃的。这个全网最大的海螺，哇，整点辣椒油啊，边上的苦胆去掉。有点热。海螺的蛋啊。我家老铁私信我想看爆辣版的面条，今天他来了啊！上辣椒。够了，多加一点。觉得我够拼的老铁们一定要给我来个双击啊！够不够辣？我家老铁私信我想看我吃爆辣版的大成王，今天他来了啊！加点辣，够不够辣？觉得我够拼老铁们一定要给我来个双击啊！哇塞，一口闷，闷了下一定要爽我个双击。蒜蓉鲍鱼，我先替大家尝一口。哎呀，哎呀，太香了。哦，下面是鲍鱼的内脏啊，不要吃，就吃这个大肉就可以了。
特别香。朋友们，今天吃个小鱿鱼，上点辣椒面，祝咱家老铁年年有余。